网上首次曝光武装直20测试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武装20改造为舰载版后，又能发挥出怎样的优势？上个月的时候，有俄罗斯媒体爆出，中俄两国经过多轮谈判，决定采购36架卡52重型武装直升机。这批卡52将装配在最新服役的075型两栖攻击舰上。有分析认为，到2025年，卡52便能装配到位。之所以中国政府选择从俄罗斯直接购买，与台海局势有关。不过，此则消息并没有得到中俄官方证实。而不久前，俄罗斯直升机集团的总监奥列格·兰金也回应称，俄罗斯向中国出口的直升机名录包括了米171A3、卡62、卡32和卡226T 等，并没有提到卡52。似乎卡52没有被列入中方的采购清单，因此此事依然具有不确定性。不过最近互联网上有一张照片的曝光，让中国网友直呼要忘掉卡52。照片中虽然只是一个模糊的剪影，但是从轮廓不难判断，这是中国最新型的军用直升机直20。只不过与常见的直20不同之处在于，这架直升机的两侧都挂在了武器架，进入到野兽模式。而根据网上消息，这种照片是测试武装版直20的现场。而武装直20的消息无疑是一个重磅消息，这也说明中国填补了重型武装直升机的空白。作为中国飞机20家族中的一员，直20被视为与歼20、运20以及轰20同等重要的地位，足以说明其重要性。直20有一个外号叫做中国版黑鹰，这个外号来源于美国的 UH-60黑鹰直升机。上世纪80年代中美蜜月期，中国政府向美国西科斯基公司购买了24架民用版黑鹰直升机，总价1.5亿美元。在那个时代，黑鹰直升机的先进性对于中国来说就是黑科技。而同样作为通用型直升机的直20，外形与黑鹰直升机颇有几分相似。外界认为直20的设计参考了黑鹰。目前现役的直20还是以运输用途为主，在任务中也多以执行运输任务为主。不过在去年的时候，中国官方媒体爆出几张照片，显示一架直20的两侧增加了导弹挂载舱，在西藏上空巡视。据获悉，当时这架直20在挂舱中携带了4枚 KD-10空地导弹。这款导弹是一款主打反坦克与装甲车的空地导弹，采用半主动激光制导方式，使其可以在3公里外范围捕获目标，其射程在7公里左右，打击精度在3米以内，堪称坦克杀手。那段时间正值中印边境局势紧张之际，解放军也在边境不断调派兵力。不过虽然搭载了武器架，但此时直20依旧不能算得上是真正意义上的武装直升机，毕竟其操作系统还是通用版的。有分析认为，直20上武器架主要是为了加强自保以及维护解放军后勤安全的能力，并不会直接上一线作战。但这一次亮相的直20就不一样了。据获悉，这次亮相本就是直20的一次测试，因此外界认为这是武装直20首次曝光。至于武装直20能发挥何种作用，我们知道现如今中国拥有着霹雳火之称的直10，可以作为对地强大的火力点。不过目前中国还缺乏一款舰载版重型武装直升机。陆航直10武装直升机虽然有改造舰载版，但受制于机体限制，携带的武器有限，能执行的任务基本是以舰体为跳板，执行短期内快速任务，并不适合长期部署。这也就是此前外界盛传中国需要卡52的重要原因。但随着武装版直20的出现，卡52也就没有必要了。有资料显示，2021年中国入役的直20达到100架，并且以每年20架的速度生产，这也基本能满足国内对于这种直升机的需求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开始着手研发新版本的直20也在情理之中。而将直20改造成重型武装直升机，也是一直以来中国民间的呼声。实际上，这也反映出中国直升机技术的进步。其实，在过去，直升机这一领域一直是中国的短板。在上世纪，借着中西关系蜜月期，中国从西方国家引进了不少直升机，而后又在俄罗斯引进不少机型，但国产直升机发展却一直很缓慢。2008年发生汶川大地震，灾区地面交通几乎损坏殆尽，车辆难以开进，因此直升机等空中力量成为救援主力。但是当时全中国上架直升机可能只有400多架，当时中国政府不得不从民间征调民用直升机参与救援，才凑齐100多架各式直升机。
而当时能在运输大件物品上发挥作用的，也只有从美国买来的黑鹰直升机，与从俄罗斯买来的米171直升机，以及从俄罗斯租来的米26直升机。这件事儿也深深刺激到了中国人，中国也决心研制一款属于自己的重型直升机。2010年直20正式立项，2013年直20实现首飞。另一方面，随着近年来中国海军疯狂的下饺子，中国的驱逐舰也越来越多，与其配套的设施也需要很多，其中适配驱逐舰的舰载直升机便是重中之重。中国在选择合适的舰载直升机上没少下功夫。目前中国的主要舰载直升机有直8、直9以及卡28。直8与直9舰载直升机源自中国早年在法国引进相关技术，在吃透法国技术后自行研发的直升机。但无论是直8、直9还是卡28都不是很令人满意。直8的一个缺点便是体积较大，占用的停机坪空间较多，相比于驱逐舰更适合在航母或者大型登陆舰上使用。而直9的缺点则正好相反，那就是过于轻型，加上海上气候恶劣，导致直9的荷载量有限。另外，从俄罗斯购买的卡28则有着居高不下的故障率，并且因为航电武器系统受制于俄，因此并不适合担任未来中国海军舰载机的主力。此外，不管是直8、直9还是卡28的核心技术，毕竟都是上世纪的了，年代久远，使其很难在未来的改进上有足够的空间。随着055型驱逐舰以及075型两栖攻击舰的相继问世，一款先进舰载直升机的出现迫在眉睫，而这项重任自然就落在了国产直升机的新星直20身上了。美军曾将黑鹰直升机成功改造成 SH-60海鹰舰载直升机，让人看到了直20改造成舰载直升机的潜力。去年6月份就有网友拍到停靠在港口的055舰上就搭载着一架直20模型机，这似乎在表明直20从那时起就已经开始进行登舰测试。根据推测，直20可以完成反潜、反舰、侦察、海上救援等多种任务，战力堪比阿帕奇。先进的055需要搭配一架先进的舰载直升机来共同完成任务。它还将是055大区的黄金搭档。直20的电子设备能与055无缝对接的话，那么直20在给055放哨时，055如同开了天眼，直20可将侦察的信息第一时间传输给055大区，而055舰也能在第一时间给直20下达作战指令。二者协同作战能力将使给055大区乃至中国的航母战斗机都能发挥重大作用。除此之外，随着两栖攻击舰075舰的入役，解放军对舰载直升机需求量陡增，尤其是舰载武装直升机，这个在中国还属于空白。但随着直20的顺利改造，将来我们可能看到这艘直升机在近海与远海都能发挥重要的作用，成为中国海上力量的中坚。